各位观众朋友，虽然呢气象署是针对这个画家沙台风解除了陆上台风警报但是现在呢风雨跟浪都很大哦，并没有整个就小下来了，所以我们赶快透过最新一报的警报单呢来告诉大家了。首先呢，陆上的警报是在刚刚8点半的时候解除的，那现在呢整个画家沙台风就在整个鹅銮鼻的西南方，差不多呢350公里的海面上接下来它一路呢就朝着港澳一带前去而且呢我们要特别的真的是感谢老天爷，因为呢从昨天到今天清晨来说的话，因为太平洋高压非常的强势，所以画家沙从昨天呢通过这个巴士海峡，以它最巅峰的姿态、最强的这个强度呢，来到台湾附近，通过巴士海峡的时候，其实都是在北纬20度以南那你可以看到现在呢，它的中心点已经来到了北纬20度线，表示什么？表示呢太平洋高压已经呢开始在北台开始有在减弱，所以它现在呢是朝着西北西的方向一路就往呢港澳一带前去。我们在这边也特别提醒，如果你有亲友在港澳广东一带，或者是呢你接下来几天呢要前往港澳广东一带差旅的话，那恐怕要特别注意了，因为画家沙台风还是以强台的姿态，预计今天晚上呢就会开始影响到港澳了。所以呢，像是港澳机场的话呢，几乎都是停飞的状态，而今天呢傍晚开始停飞之后，就要停飞到礼拜4的清晨。因此呢，在航班的部分来说的话，那如果有需要的观众朋友就要特别的注意。反观为台湾来说的话，因为现在台风的中心几乎就来到了东沙岛海面，这边的浪高有多高，你知道吗？这边的浪高将近10米的浪高那台湾附近海域这边，事实上现在浪也是呢，还蛮高的，因为像是台东现在都有4.9米恒春都还有4.2米，所以呢，在海面上海象呢还是相当恶劣的。那我们从卫星云图也在进一步带您来看看画家沙台风。事实上呢，画家沙台风在这个气象署8点半这一报，稍稍的有把它的强度稍微减弱。目前近中心的最大风速从每秒呢58公尺，现在降到了每秒55公尺。没错，因为呢，就我们的观察，从昨天晚上开始，事实上呢，北边有下来一些冷空气，因此呢，你从它的这个外观，从它的环流来看，你就可以很清楚看到，跟昨天相比的话呢，其实整个画家沙北边的这个象限的部分就有稍稍减弱，但尽管如此，它还是一个相当完美的台风。台风眼呢，其实非常的清晰，非常的清楚，非常的浑圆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对台湾来讲的话，随着它逐渐的远离，那我们现在受到它的影响都是外围环流的影响。光是一个外围环流，今天在花东地区就会有超大豪雨的雨量。因为呢，我们从雷达回波图，您就可以发现，从昨天到今天，我们所受到的都是只是它的外围环流在影响而已但是就算只有外围环流，其实呢，在整个高屏地区、花东的山区，甚至宜兰的山区，累积从昨天到现在，都已经呢将近快要300毫米了。就现在来说的话，你可以发现，其实包括了新北的山区、乌来这边、宜兰呢头城的山区，还有呢包括了花东，其实现在都有明显的降雨，而且像是花东一带也都是长时间的强降雨。以现在的时雨量，花莲、秀林就有49毫米，太麻里这边呢43毫米，也就是现在呢雨势比较大的地方都是落在呢花莲跟台东。那另外呢高屏山区，尤其屏东太武这边的话，目前的雨势呢也有将近快30毫米左右。气象署发布了豪雨特报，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喽。事实上，虽然呢陆上警报解除了，但是在整个气象署的部分呢，其实从昨天到今天都有特别发出降雨警戒。这降雨警戒特别针对的就是在花东山区，因为在今天呢24小时，其实呢花东山区就有机会呢累积到呢超大豪雨等级的雨量。那另外呢，包括了在高屏的山区，还有宜兰的山区，甚至花东的平地，今天都有大豪雨的警戒在那另外其他地方，像是呢包括了新北、桃园的山区、宜兰的平地、台中的山区、南投山区以及恒春半岛，今天也都不排
除会有豪雨，其他地方像是南部、大台北地区，其实正性降雨的情况之下，也都会有大雨的。另外来说的话，就是风跟浪的部分，大家也不要掉以轻心了，因为呢，我们可以看到，事实上呢，在整个呢东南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这边，都还是有机会来到6到8米左右的浪高的哦。那像是北部地区，还有呢，在这个西南部地区，其实浪高也都会有4到5米左右，甚至以阵风来看的话，今天的风啊，还是要特别注意，因为呢，在整个角雨效应的影响情况之下，今天吹的是强劲的东南风，那么因此呢，像是呢，在这个东南部恒春半岛，还有北部我们这边北部的海面，其实呢也都有呢将近8到10级的强阵风，东半部地区的沿海也有7到9级，那甚至呢，在这个金门、马祖的部分也都会有8到10级哦。那今天呢，包括了像是中部的沿海，还有呢澎湖，风就会比昨天来的弱一些，因为有中央山脉的屏障。但是呢，北部的市区还有南部的市区，像是高雄这些啊，也要注意哦。大概呢，高雄4到5级的强阵风，台北的部分，北部呢都市的部分也都不排除会有6到8级左右。所以最后呢，淑丽呢以降雨的部分呢，还是提醒大家注意，今天的一整天一直到明天呐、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其实东半部都还是会有豪大雨的。那你要问我说呢，雨什么时候才要停？尤其在东半部地区，真正的要停的话，恐怕就要等到礼拜4太平洋高压牺牲过来之后，天气才会恢复比较稳定。因此，我们也还是再次提醒，在这一段时间之内，尤其东半部、花东山区，都还是要严加戒备的。长台最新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明。比西南方大约是350公里的海面上，未来往西北西方向朝广东的海面移进。而目前我们所发布警报的区域，就是它正在影响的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以及整个台湾海峡。就以降雨的情况来看，我们说从昨天晚上到现在这是降雨最明显的时候。从雷达回波上可以看到，台风它的环流以及外围环流不断移进，带来迎风面的明显降雨，而且有些云系过了山脉，会让西部地区云量也增多，有些零星短暂降雨的几率。而从雷达回波上也可以注意到，其实台风的环流或外围环流中，总会有比较旺盛的对流云系，而这些旺盛的对流云系，不管是移到海面或是陆地，都容易给当地或是当海面带来瞬间的强降雨、闪电、雷击、强阵风或是其他剧烈天气，所以这部分要提醒多小心。而在目前的降雨，从昨天到今天来看，整个宜兰、花莲、台东以及屏东的山区有300毫米以上累积降雨，新北市的山区和桃园山区也有200毫米以上降雨。至于未来36小时定量降雨预报，就如同我们所预估的，今天白天依旧是降雨明显的时候。好，不过傍晚到晚上开始，基隆北海岸和宜兰的雨势会稍微缓和一些，大台北也会比较缓和。可是，在整个花东高屏山区的降雨依旧，只是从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8点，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些降雨依旧区域，它大降雨的范围比较缩小了。至于到明天受到台风离开以后的外围环流影响，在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依旧是降雨比较明显的区域。目前我们所发布的豪雨特报提醒大家，今天在花莲山区和台东山区可能会有大豪雨或超大豪雨出现，也提醒大家，就是因为花东山区有超大豪雨出现可能，因此我们在发布警戒区域，花东是今天所预报的降雨警戒区域。另外，花东的平地、宜兰山区、高屏的山区可能会有豪雨或局部性的大豪雨。再来就是宜兰的平地、新北市的山区、桃园山区、台中山区、南投山区、恒春半岛以及绿岛、兰屿可能会有大雨或豪雨出现的几率。另外，在大台北地区、还有南部地区以及新竹的山区、嘉义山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而随着台风未来逐渐的移动，我们也提醒大家，明天降雨雨势稍微缓和一些以后，像刚刚所说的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依旧是降雨时间比较长的区域，在明天还是可能出现大雨或是局部性的豪雨。
至于从昨天晚上到现在，随着台风的影响，屏东九鹏已经有14节强阵风，兰屿13节强阵风，北部海面的澎嘉屿也有11节强阵风，甚至整个东半部的沿海，还有在从新北市到苗栗以及澎湖、金门、马祖，都普遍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而随着台风的位置往我们西南方的海面移动，今天上午的时候，高雄沿海、滨海这些地方，它的强阵风也会从6到7级增强到8到9级。因此，目前我们所发布陆上强风特报的乡镇灯号要提醒大家，在新竹以北的区域、台中南投、整个东半部的区域，还有高屏的沿海以及澎湖、金门、马祖，会有9到10黄色灯号，就平均风力6级，阵风8级。随着如果它的风力的调整或者区域调整，我会更新我们所发布的灯号的区域。海面风力本来就已经很强了，也提醒大家，今天就浪况来说，在台湾海峡南部、巴士海峡及东南部海面，还是可能有6米以上的浪高。我们也有针对在台东的滨海地区以及屏东的滨海地区发布巨浪告警，可能会有6米以上的浪，而其他各海面今天还会有2到3米以上的浪。随着台风逐渐离开，在今天晚上到明天，当然整个浪的状况会稍微的缓和一些，但是缓和的速度也不会太快，而且缓和以后还是会有长浪的形成。华嘉沙的路径解除，不过在菲律宾东方海面还有一个热带扰动，有机会沉台。更详细的气象，稍待一会儿将持续带您掌握。